好，小宝今天去哪里？我们现在人在台北的中山捷运站，这边有动物方程式的圣诞树，带小朋友来这边拍拍。你好可爱呀！哇，太阳太大是不是？这个圣诞树好可爱哟！对面拍照起来也超可爱的，傻乎乎的小朋友。这边还有一面墙可以坐着跟他们拍照。哦，伸懒腰哦。今天是平常的日，下午人还算蛮多的耶，出乎意外。因为这边可能有摆市集的关系。你跑上去干嘛？那你在干嘛？看什么？看什么？哦，你在学他的动作，他的动作是怎样？是这样子吗？哇！外面这边还有一个像公车站牌的这个造型，哇，他讲什么？哇！你有听到声音吗？在下面呢、啊，在下面吗？哇！我们拍完了，要准备走了，要换下一个景点了，宝贝，拜拜啦！